终于让我找到一款真正能跟洗车店抗衡的不会清洗机。U-on 的开年新品，功率更大的不会清洗机，还配备了顽固无渍的清洁液和这个更大的刷头，主要是功率直接升级到650瓦，这有点吓人了。来试一下我家厨房满是油污这个坐垫，我都忘了它以前啥色了。开始清理，哇哦，这效果！它依旧是喷水、洗刷、抽水同步完成。仔细看这块污渍还没弄干净，正好试一下它带的丸子香氛。喷完事儿，等它溶解吸收一会儿，就可以继续清理了。因为功率大，再配合上专门的清洁液，所以效率更高，干净同时水抽的也更干了。换成大刷头，像沙发、地毯这种大件清理起来更省劲儿了。看着吸出来脏水，说它是顽固物质的克星啊，一点都不过分。